clean the bed, and she suggested me to go to take a shower, and she said she can help me. I said, oh, that's fine. So we both went to the bathroom, and she, cleaned my body, and then I went to bed, and she stayed at the bathroom for a while. I think she also took a shower at the time, and then we went to bed. We started to kissing each other and touching each other, and then make love. 2022年4月7日，京东集团正式对外公告，其创始人刘强东先生已卸任京东集团首席执行官一职，而这一切都与4年前发生的那起轰动事件紧密相连。2018年，在美国明尼苏达州，东哥被指控侵犯一名女大学生，此事迅速引发了社会大众的广泛关注与热烈讨论，而京东市值腰斩，缩水50%以上，算是一个大劫。当时被逮捕的东哥声称受到侵害的刘静瑶选择保持沉默的奶茶妹妹，这起事件的起因究竟是谁？而最终从中获益的又是何人？大家好，我是微笑，今天我们要讲述的是刘强东的故事，以及在明尼苏达州发生的性侵事件。刘强东能把京东发展为如今的电商巨头，实力不容小觑。他自己也从一个穷小子成功逆袭为身价100亿的富豪。都说成功男人后面总有让他变强大的女人，刘强东背后的4个女人都很关键，每一个都改变了他的人生，每一个都在他人生中发挥了重要作用，包括让他深陷舆论漩涡的明州案当事人刘静瑶。为什么这么说呢？接下来我先来说一说刘强东的这4个女人，后面的20分钟详细讲述明尼苏达州的事件。1973年，刘强东出生在江苏宿迁的一个农村，家境贫穷，他从小就想出人头地，想改变命运。他刻苦学习，考上了中国人民大学，成为村里的第一个大学生。也是在大学里，刘强东认识了龚小菁。龚小菁是一个家境优渥的大小姐，长得漂亮又知书达理，还是人民大学硕士研究生。和家里3代从政的龚小菁一比，刘强东只是一个穷小子，他根本不敢往那方面想。1996年大学毕业后的刘强东进入了一家外企工作，在那里他学到了物流、计算机和商业，这也为他后来创建京东奠定了坚实的基础。1998年，刘强东开始了他的创业之路，实际上就是在路边卖光盘。正是在这段创业期间，他与龚小菁确定了恋爱关系，甚至还到了私定终身的地步。有一次他们在路上遇到一个算命的，算命先生对刘强东说，这是你女朋友吗？他一脸望夫相真好。刘强东看了一眼龚小菁，觉得自己在认识了她之后，好运真的开始向自己倾斜了。京东就是取自龚小菁和刘强东名字的最后一个字。当时谁也没想到，20年后的京东竟会成长为国内电商巨头。然而随着交往，两人在成长环境上的差距导致他们矛盾不断。2003年，龚小菁最终在父母的劝说之下离开了他。至此，刘强东的初恋就这样画上了句号。两人分手也没有影响彼此的重要性。龚小菁2015年又被召集回刘强东身边，那时刘强东已和奶茶妹妹章泽天结婚了。这个操作让一些人看不懂，但业内人士都知道，商业世界在商言商，男女私情忽略不计。龚小菁的能力，刘强东最清楚。现在他是京东公共事务战略副总裁，管理公司的相关事务，所以龚小菁对刘强东和京东意义深重。2006年，刘强东有了一个儿子，但孩子的母亲是一名未对外公开姓名的女性。刘强东可能与她有过一段短暂的婚姻。2012年7月15日，刘强东在微博上晒出自家阳台上的番茄。11分钟后，京东小家电采销总监庄家也在微博上晒出一张番茄照。两人发的图片里的西红柿是同一个，西红柿门由此拉开序幕。两人的操作瞬间引来了外界的纷纷猜测。鉴于庄家当时的身份，大家都认为他们之间存在着不正当的关系。刘强东在一次行业活动上回应称，西红柿门绝对不是一种营销，是一种无奈。他表示自己与庄家是在恋爱，并不存在网友猜测的不正当关系。庄家是刘强东公开承认过的女友，算得上是一段办公室恋情。2010年，京东的业务慢慢有了起色，刘强东本人也小有名气。
当时庄家只是京东的一个实习生，后来刘强东把庄家调到了北京总部，成为了京东小家电市场部的采销总监。有次刘强东生病住院了，庄家在一旁鞍前马后悉心照顾，就这样两人的感情迅速升温。直到2012年，同事才发现俩人恋爱了。在恋爱的3年内，庄家一直帮刘强东打理着工作和生活上的事儿，对刘强东也是很大的一个助力。但在刘强东公布了恋爱关系之后，外界对他们的舆论不但没有减少，反而增多。在多方的压力之下，3年后，刘强东还是结束了和庄家的恋情。2013年，刘强东在哥伦比亚大学留学期间与网络红人奶茶妹妹章泽天相识。2014年4月，在微博上公开与章泽天的恋情。2015年8月8日登记结婚。但在领证前，刘强东已经提前预支了10年薪水26.5亿，巧妙地将这笔钱转为婚前财产，未来10年每年只领1元薪水。刘强东真是个精明的商人，先是保护了自己财产，再让这个小娇妻替自己赚钱。此后，章泽天就成为了京东最大的 IP 形象。每年618和双11，其他平台费尽心思花高价找明星代言造势，而京东只需要将京东夫人章泽天抬出来，马上上热搜。章泽天成为京东的大形象，因为他京东1年省下了几亿的广告费。于是业内才有那句话，奶茶妹妹凭一己之力打败了阿里巴巴整个市场部。章泽天以自身流量为日趋巨大的京东帝国赋予更巨大的能量。2018年8月30日前，这对京东夫妻还在世人面前勾画出一幅美好幸福的人生画面，奢华的生活，成功的丈夫，美丽的妻子，可爱的孩子。可第二天醒来，那个富有的老公就成为全世界的头条新闻。舆论一夜大变天，刘强东与留学生刘静瑶的一夜风流，有人认为是仙人跳，也有人认为是钱没谈好。总之，无论怎么样，刘强东出事儿了。视频开头音频是刘强东被捕之后向警方做出的陈述，他用不甚流利的英语向众人坦白，自己与一名女大学生发生了亲密关系。这一切的源头都要追溯到那天晚上的一场酒局。2018年8月30日的夜晚，在美国明尼苏达州明尼阿波利斯市的折纸屋餐厅，夜晚的微风透过窗户，轻轻吹拂着那位20岁女大学生的发梢，带着青春活力的气息悄然飘入东哥的鼻尖。几杯美酒缓缓饮下，东哥心中一股炽热的火焰开始熊熊燃烧。这一天是刘强东在明尼苏达大学结束交流项目后，特意举办了这场专为感谢年轻志愿者们而设的答谢晚宴。晚宴上，一名年轻的女志愿者格外吸引了他的目光。当两人目光交汇的刹那，一场无声的狩猎游戏悄然拉开了序幕。但究竟谁是真正的猎手，谁又沦为了待捕的猎物？东哥此刻做出了一个致命的误判，他即将犯下此生最为严重的错误。折纸屋餐馆的地理位置紧邻明尼苏达大学，仅只需1刻钟的车程即可抵达。更值得关注的一点是，这家餐馆每逢周四和周日全天都会推出折扣活动，尤其是各类酒水的优惠力度格外诱人。而东哥一行人共计15位，恰恰挑选了星期四这个日子前去消费。这一天众人饮酒都颇为尽兴，不知何故，接下来便发生了这样一幕。监控画面清晰显示，当晚的宴会上，一位女生做出了邀请的手势，随后便带着东哥乘坐电梯前往了酒店的房间。这位女生正是明尼苏达大学的学生志愿者刘静瑶。相关资料显示，她的家庭背景绝非寻常。刘静瑶年纪尚幼时便从青岛转至北京，并成功取得了北京户口。凭借她舅舅广泛的社会人脉关系，她的小学时光是在西城区享有盛誉的北京第2实验小学度过的。她在北师大附中完成了中学阶段的学习后，随后又成功申请了美国的明尼苏达大学。在那里，外国留学生每年的学费大约需要2万到3万美元。她所居住的公寓名叫 The Link， 这属于当地颇为高档的豪华公寓，即便是普通的一间卧房，每月租金也高达1500美金。而这次刘静瑶之所以能够获邀出席这场盛大的宴会，也与她深厚的家庭背景有着千丝万缕的紧密联系。刘静瑶的父亲刘毅先生曾经是崔海涛教授金融管理班级中的一名学员，当时崔教授正担任明尼苏达大学与清华大学经管学院合作的工商管理博士项目的负责人。这个项目是专门为中国商界的杰出精英们量身打造的，所招收的学员平均工作经验都在20年以上，平均年龄也都在50岁以上。而当时年仅44岁的东哥，同样是明尼苏达大学工商管理博士课程项目的一名在读学生。
那时他正在当地参加为期1周的培训课程。工作多年的东哥此番重返校园，心中定然涌起一股找回青春岁月的澎湃感觉。而在另一边，一直渴望毕业后觅得理想工作以及继续出国深造的刘敬尧，自然不愿轻易放过这次宝贵的机会。崔海涛鼓励刘敬尧积极表现，努力争取机会。果然，机会很快就降临了。2018年8月30日，一行人正在折纸屋餐馆里享用晚餐。从网络上流传出的消费账单可以清晰看到，东哥他们首先点了15杯特价饮品札幌生啤，随后又点了一些风味小吃和整整10份拉面作为主食。当时现场共有15位成年人，为什么只点了10份主食呢？没过多久，他们又额外加点了3份套餐。这3份套餐里的主菜分别是多骨炸鸡块、美味的寿司卷与精致的烧麦。然而，令人颇感有趣的是，这份超值套餐还额外包含1杯康盛银子弹啤酒，以及2杯餐馆特供的欢乐时光啤酒。不仅如此，他们还慷慨地追加了3份日本料理大号清酒。值得注意的是，点菜进行到此刻，仍有2位宾客尚未选择主食。早前便有新闻报道提及，东哥素来喜爱饮酒，并且常常将红酒、白酒、黄酒、啤酒等各类酒水混合饮用。看来在这场盛宴中，他依然是当之无愧的核心人物。日式料理的上菜速度颇为迅速，每道菜肴的分量又相对精巧，他们可能很快就将桌上的菜肴一扫而空。仅仅过了24分钟，时间来到晚上6点49分，他们又豪爽地追加了12瓶红酒。至此，东哥一行15人已经累计喝掉了32瓶红酒、18杯啤酒以及3瓶清酒。当酒精逐渐冲淡了理智的防线，冲动的借口也就随之悄然浮现。监控画面清晰地记录下30日晚间，刘敬尧主动邀请东哥进入了他的房间。就在他迈步跨入房门的那一瞬间，家中那位美貌又贤惠的妻子，以及那正处于蒸蒸日上势头的事业，此刻都被他全然抛在了脑后。即便是如此成功的杰出人士，也终究难以摆脱碳基雄性生物那与生俱来的原始本能。话说回来，第二天凌晨3点10分，正在美梦中的东哥被一声巨大的开门声响惊醒。只见2名警察站在门口，命令他立刻穿好衣物。几分钟过后，穿着拖鞋、一脸茫然的东哥在警方的陪同下乘坐电梯下楼，随后换上了醒目的黄色囚服，并且留下了这张后来广为流传的经典照片。短短几个小时之内，东哥的身份转变如此迅速而剧烈，实在令人感到瞠目结舌，难以置信。当地警方以涉嫌侵害他人的罪名正式逮捕了他。而在明尼苏达州，根据当地的法律规定，此种行径或将面临最高长达30年的牢狱之灾。一位在中国叱咤风云的商业巨头，难道竟要在此地凉了吗？当地警方在案发后第一时间便传讯了此案的受害者，即来自中国的留学生刘敬尧。起初，公众心中便存有疑虑，东哥的妻子不仅容貌姣好，更是聪慧过人，究竟是何等女子能令他如此神魂颠倒、意乱情迷呢？于是，网友们纷纷挖掘出疑似与东哥案件相关的女生微博，并对此展开了广泛的传播与热烈的讨论。从照片上看，该女子身材匀称健美，笑容灿烂，充满青春活力，确实与奶茶妹妹的风格截然不同。然而，这则消息很快就被证实为谣言。这张照片的主角其实并非刘敬尧本人。随后，被无辜卷入的蒋某也在微博上发布了声明，声称自己与刘总素不相识，也从未有过任何交集。那么，当天东哥和小刘两人进入房间后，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执法记录仪清晰地显示，面对当地警方的关切询问与调查，刘敬尧明确表示自己是自愿与东哥发生关系。在对话过程中，民警认真地问道 Hi, ma'am. I'm Sergeant Dominguez with the Minneapolis Police Department. Yeah, I know. Okay. So, can you tell me a little bit what was going on tonight? Why we're here? And I had sex with him spontaneously. what was it? I had sex with him spontaneously. So, what you're saying is consensual? Yeah. 而选择报警的那个人，其实并非与他朝夕相处的室友，仅仅是在刚才的宴会上偶然结识的一个新朋友。那位朋友很可能误解了他所传递的信息和当时的处境。刘敬尧向报警的朋友发送的信息内容是这样的：他恳切地要求那位朋友千万不要将此事告知任何人，并且明确表示自己是在被迫的情况下与东哥发生关系的。同时他还描述到，
东哥在车里已经醉得不省人事，并且在车内就急不可耐地试图脱下他的衣物。他当时内心感到极度恐惧与无助。刘金瑶一方面在短信中向朋友倾诉了自己内心深处的无助与彷徨，然而在第一次面对警方的询问时，却又表示自己是出于自愿。究竟哪一句才是他的肺腑之言呢？事件发生12小时后，刘金瑶终于给出了自己最终的说法。他在大学老师的陪同下来到警局正式报案，声称自己遭受了不法侵害。3天后，2018年9月2日，国内社交媒体上突然有爆料称，一名女大学生在与东哥共同参与一场活动之后，竟不幸遭到了侵害。这一消息一经传出，便立刻在舆论场上掀起了巨大的波澜。京东的发言人随即发表声明，声称整个事件完全是毫无事实根据的虚假指控。因为在京东大当家的视角看来，这完全是出于双方自愿的行为，并不存在任何强迫或侵害。这一说法面对警方的详细询问，东哥坦诚的态度似乎也清晰地表明了事件的真相。对此，网友们纷纷展开了热烈的猜测。娱乐圈纪委王主任也说，应该是价格没谈妥，送到局里后就彻底谈明白了。无论事实的真相究竟如何，即便东哥仅仅被关押了16个小时便重获自由，但这起事件却让京东的股价遭受重创，市值蒸发超过100亿，并且如果这桩案件持续困扰着京东集团，其负面的公众形象将会显著削弱京东吸引国际品牌入驻其电商平台的能力。那么整件事情最终会朝着怎样的方向发展呢？在12月1日，刘静瑶披露了案件细节，声称自己是被诱骗前去参加那次晚宴的。然而从酒店提供的监控录像中，我们可以清晰地观察到，刘强东先生是被刘静瑶女士主动邀请进入其房间的。因此在经过长达近4个月的详尽调查之后，由于调查过程中存在严重的证据不足问题，美国检方最终做出了不对刘强东先生提起公诉的决定。然而东哥仅仅免除了刑事诉讼，等待他的还有民事诉讼。因为事件发生后，刘金瑶时常会在床头放一瓶胡椒喷雾和一把电击枪。他说自己患上了创伤后应激障碍，决心继续诉讼。他和媒体进行了多次沟通，他说如果胜诉，会把所有钱捐给一直支持他的中国女性活动家，只留1000美元给自己。2019年，刘静瑶正式指控刘强东在2018年8月30日于他的公寓内强行与他发生了性关系。他还将整个京东集团一并告上了法庭，因为当晚宴请宾客的所有开销最终都由京东公司统一结算。与此同时，刘强东也迅速更换了自己的辩护律师团队，他特意选择了在民事诉讼领域经验更为丰富，并曾担任过美国联邦助理检察官的资深律师皮特·汉斯伯格来为自己进行辩护。一场没有硝烟却异常激烈的法律战争似乎即将拉开序幕，而最终的胜利者究竟会花落谁家呢？此时此刻，刘强东身后的那位女人奶茶妹妹章泽天成为了这场风波中最关键的核心人物。面对家庭突如其来的灾祸与变故，在这样艰难的时刻，她依然选择坚定地留在东哥身边。看似身形瘦弱的奶茶妹妹，反而以惊人的毅力扛起了巨大的压力与责任，默默在背后鼎力相助，成为丈夫最坚实的后盾。如此坚韧不拔、内心强大的女子，究竟会以怎样的姿态来回应此次风波事件呢？在探寻答案之前，让我们先回顾一下奶茶妹妹与东哥那段浪漫的结缘之路。时光回溯到奶茶妹妹就读高2那年，学校开始了文理分班，她与几位情谊深厚的好同学依依不舍，难分难舍。于是大家共同提议拍摄一些照片作为珍贵的青春留念。她背着一个简单的布制挎包，身上穿着一件素净的白衬衣。就在她展露盈盈笑颜的那个瞬间，身旁的同学按下了相机的快门。令人意想不到的是，仅仅5个月之后，百度贴吧上便有众多网友开始自发地寻找那位奶茶妹妹，而她正是照片中手捧奶茶，对着镜头甜美微笑的章泽天。2015年，奶茶妹妹嫁给了东哥。除了服饰愈发精美华丽，出席的场合也越来越高端隆重。奶茶妹妹看起来似乎一切都没有改变，在东哥出席活动时，她总会在身边温柔陪衬，也会时不时登上热搜榜单，为京东持续提供一些关注热度。而事发前几天，两人还一起在明尼苏达州参加商业活动。活动结束后，奶茶妹妹带着女儿先行返回国内，东哥与几位好友决定多逗留数日。恰恰就是这额外逗留的几天时光，东哥遭遇了意外变故。事件发生之后，所有人都在翘首以盼，等待奶茶妹妹的公开表态。
他究竟会如何回应这场风波呢？刘强东被捕22天之后，正值中秋佳节，奶茶妹妹在朋友圈发布了一条动态：只要一家人在一起，便是圆满。唯愿守得云开见月明。10月12日，她还亲密地挽着东哥的手臂，一同出席了英国皇室的一场盛大婚礼。事发当时，许多人都在猜测奶茶妹妹是否会选择与东哥分道扬镳。然而，她却以这场婚礼作为公开亮相的舞台，向外界所有人宣告，她不仅绝不会选择离婚，更会与东哥手挽着手，坚定不移地一同走下去。身形瘦弱的她挽着东哥的手臂，同时也托起了京东股价的上涨势头。此时此刻，她默默承受了太多外界的压力与目光。事发之后，东哥也第一时间向妻子坦诚了错误。他表示一定会竭尽全力弥补此事给家庭带来的伤痛，重新担当起作为丈夫应尽的责任。2022年4月7日，东哥辞去了京东集团首席执行官的重要职务。2022年4月16日，由于各个微信群中流传的一则聊天记录，京东物流登上了网络热搜榜。4月16日，上海的疫情防控形势异常严峻复杂。这则聊天记录里明确表示，虽然进入上海后需要被就地隔离整整14天，但京东组织的快递小哥们已从全国各地陆续奔赴抵达上海。在此之后，便开启了14天的循环模式，每天都有充足的物流保障了，酒店住不下就在网点里直接打地铺。这样为上海运送物资的感人行为，被广大网友亲切地称为京东自杀式物流。有网友声称，在4月16日飞往杭州的航班上，有将近1/3的乘客都是京东的员工。与此同时，京东官方也郑重表示，京东物流已在全国范围内紧急招募并火速调集了总计3246名快递小哥，他们将在1周之内奔赴上海进行支援。此外，还有包括大约10吨医疗应急物资在内的各类补给，也将通过专门的包机航班以及全货机的运输方式，从北京直接空运抵达上海。这一消息一经发布，京东的善举深深打动了越来越多的网友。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东哥那起案件给公司带来的负面影响已经在不知不觉中消散了许多。2022年4月27日，美国明尼苏达州法院公布了一份文件，文件中明确指出，东哥曾在公寓内对刘静瑶表示，她可以成为像邓文迪一样的女人。这样的言论就充分表明，东哥曾向刘静瑶明确表示，可以通过他本人获得个人发展的宝贵机会。法院认为，在假定女方所有陈述都为事实的前提下，推断均为合理的情况下，他针对京东公司侵害的连带责任的指控是合乎情理的。也就是说，这起案件整个京东公司都无法推卸责任。为此，东哥也聘请了专业律师为自己进行辩护。人们对这次事件给予了高度关注，静待双方在法庭上展开一场激烈的交锋。就在大众纷纷预测这场诉讼究竟谁会成为最终赢家之际，2022年10月1日晚，章泽天顶着大肚子陪着东哥到美国打官司。双方律师团队共同发表了一份联合声明，称东哥和刘静瑶女士于2018年在美国明尼苏达发生的一次偶然事件所造成的误解，占用了大量宝贵的社会公共资源，也给彼此的家庭带来了深重且持久的困扰。为了避免诉讼程序带来进一步的伤害，双方最终决定达成和解。达成和解对于双方而言似乎都成为了当下最优的选择。由此经历了4年多的案件终于落幕。10月2日，东哥就该联合声明正式对外发布。纠葛4年的事情今天终于结束了。再次对被这件事困扰的所有人，尤其是我的妻子表示歉意。在这里，我要特别感谢妻子的宽容、支持和陪伴，没有她，我无法坚持到今天。与此同时，奶茶妹妹也对东哥的致歉做出了回应。她称人生总有风雨，但时间永远向前。有网友回应是时间永远向前。之前在节目中聊到妻子的时候，东哥曾说自己有脸盲症，我选择和他在一起并非由于他的容貌，因为我压根儿就不清楚他到底漂不漂亮。正因如此，他便被广大网友戏称为不知妻美刘强东。经过这次风波之后，网友们调侃道，他的脸盲症这回总该被治好了吧。那么在这起事件当中，究竟谁是设局者，谁是受害者，而谁又是最终的获利者呢？宴会上的某位人士、东哥以及奶茶妹妹，相信各位观众朋友也都能对号入座了。可明州案件后，刘强东已经与京东渐行渐远，他一点点减持公司股票，属于他的京东时代已经终结了。他也顺利的陆续套现66亿元。
一直传言他们在地中海买下5.6亿豪宅。如果没有2018年明州案，刘强东可能不会想到退出一线管理层。如今富商出事的这么多，说不定下一个就轮到他了呢。借着明州案件，刘强东成功套现低调，抽身离场，重新规划人生，也是因祸得福。如此看来，所有的女人都成就了他，包括这个叫刘静瑶的女人。好了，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微笑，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期见。